新一季香奈儿的工坊系列时装秀在法国香农颂城堡上演，香奈儿艺术总监以城堡为灵感，打造出一台复古风的高级时装秀。空旷的城堡中，美国女演员克里斯汀·斯图尔特正在翘首企盼时装秀的开启，她是今天唯一的前排观众。模特们身着华服鱼贯而出，展示时装的高贵典雅，颇有中世纪贵族的风范。香奈儿艺术总监维基尼·维亚表示，这次的设计灵感很多来自于城堡本身。他将景致、建筑细节以及文艺复兴时期的历史背景转化为67件精美的高级女装。比如与地面装饰相呼应的黑白棋盘格短裙，受城堡怪谈启发所做出的暖色斜纹软呢斗篷，而服装及配件上精美的花卉，城堡刺绣则取材于城堡花园里繁花似锦的景象和河谷上城堡的剪影。受这座16世纪古堡的历史背景启发，服装中用上了花呢编织、荷叶立领、蓬袖设计等，呈现文艺复兴时期的典雅美学。本季工坊系列名为女士城堡，而这也正是香农颂城堡的别名，这应该是一语双关吧。香奈儿的工坊系列旨在展示工匠的技能，无论是刺绣、羽毛制作、褶皱处理，都展现出精致的工艺，使该系列一直拥有无法比拟的高级感，